首先跟大家说晚安。首先呢，我们一起就是用这个新的调子呢，来唱诵这个观音菩萨修持的仪轨。
Amen.
도 예시 우리 겸주고 시어른다 겸주고디 제상 상기 좀된데디 알아서 예보여봐 방에 디스코 인두산에 대량 아주 별랜지 엔드니드 아니 상기에디 아주 상기 좀된데더부디 아주 겹수에베 균생 교수에베 균생 베게 왕부지 유에데버디나네 개치슈 켄지니디 차디 켄보데 제외윤데니 차디 요나스 在昨天呢，有谈到这个皈依的部分。那也有提到说，我们佛世尊也释迦牟尼佛呢，跟我们是很亲近的。而释迦牟尼佛他能够成为我们皈依的对象，那有很多的原因。其中最主要的有两个原因，也就是第一个啊，他具备了大智慧；第二个，他具备了大悲。这样，但俺做南天前言的，其他南天前言的，可是古要的啥呢？ 俺做刚爱车的说，马歇吧，马歇吧，你最近点钱，俺做刚爱车，咋哇？马歇吧，今天点钱，俺做刚爱车。车上马歇吧，刚爱车有印度啥呢？但马歇吧的刚爱车吧的，肯定是点过来的啥呢？歇吧，今天点钱，俺做马歇吧，刚爱的塞不起。 当我们提到说一个指引者或者一个带领者，他需要是一个具备怎么样的特质或条件呢？首先，我们说自己由于因为无知，所以总是遇到很多的困难，所以我们就需要找到一个能够依靠一个有知识的人呢，他才能带领我们帮助我们消除无知的苦。但马歇巴的塞瓦利亚，歇过了，歇不得呀。 他们这些写过的呗，他们这些写吧就过的呗，是，那为呢？这个是，三不打下去，你知道吧？消除无知最好的办法就是需要具备知识。那在这里所谓具备知识，那是指说骗治一切吗？那对于这一点，我们应该要好好来深思一下。你那呀？ 俺做，可是，他们这些写不起的，可是，他们这些写不起，俺说的，他就，这些的，俺是，南山地头里，三木大田，可能，他们这些写的。那你，你那样俺做，我那国家的可能结果是啥呢？他们这些写羊肉，没写羊肉。 全大多多可能古要是啥呢？俺俩说了，看片吧的，写的呢，是吧？看片吧的，写的呢，听得就过了，啊。完了嘛，你让是个么的？就当让电视里就说了吧。他们这些写不就过了呗？啥呢？到底俺就这三不当时不吃不吃药了吧？但看到他们这些写羊肉嘛，是全大多多早晚的我都要为呢，早晚的我呢，嗯。 그래서는他们这些羊肉嘛是羊肉的，反正俺做了呀，偏僻，哎，那肯定就有那样，就这么现代不起，过样子。
但是当我们一谈到说具备大智慧或者知道一切的时候，我们对于这个能够知道一切的这种智慧呢是很难理解的。所以但是无论说这样的智慧它是能知道一切还是不知道一切，不能够知道一切，总之这里所谓的大智或者这种骗知的智慧呢，是指说这样子的一个带领者引导者，他能够骗知，知道怎么样是最能够利益众生利益我们的方法。他们现在问题阿祖里亚阿祖里他们现在问题阿祖里亚贵没贵或者恰恰阿祖里亚恰恰恰恰恰别人阴极极的或者面具东张嘛面具切图也比呢是吧，面具东张嘛切图也比呢哎你前面拿着破的你没记了可以面积东张嘛不恰当我要是给你的话对吧，第一拿你前面的刚骗不的前面面积的过了过了嘛都可以面积东张嘛不的样子了哎我要是给你的今天你上的天南星这些呢可是说三个可是的这些呢三个别的这那别的这怎么领不长什么的他们不一长的他签不了几些人呢他的他人不给经过签不了几些人但是呢的他人不他人不他人不他因为呢他的可是说他怎么写给别可是人民的密切故事写的吧怎么写马祖片头做的看片吧片看片吧可是片片呢写不定马祖片头了嘛他们自己写不定第一样呗他们自己写不定这样第一片头对啊他们自己写不口口上呢可是按照穿衣啊来说在这里呢我们谈到这个像是佛陀具备大智就是知道一切的这种骗知呢，那在这里面他也有虽然说骗知一切，但最主要他指的呢是对我们有用的这个部分。这什么意思呢？举个例子，仿佛说就像是一个医生，那就像医生他可能具备了能够治疗百病的这种知识，各种的治疗方法他都知道，但是如果有一天一个感冒的人身边来到他面前的时候，这个医生是他不需要把所有医疗的知识所有治疗方法都给予这个感冒的人，他是要对症下药，也就是给他感冒的药他就会好的。所以在这里呢指的佛陀或者一个指引者具备的骗知呢，他重点不是在于说知道一切到底世界上有多少个昆虫，或者说整个这个宇宙它的长度是多少等等，而他所谓的骗知的智慧指的是他能够骗知一切众生的需要而给予他们利益。对这样三个人下的他们这一天不赢不起我只有落了凶了呀要不然落了马凶了呀看到三个人这马上那样可是他们这些吧是啊这马上那样写着可是这两个是人民的现国都是无助家吧没有他可以继续可是三个那样子那些第一的吧那边的差别的话题其他主顾也吧其他的主顾也吧第一他就等这部等这吧他们这马诺罗这段图吧他给那样子重要那是吧这怎么行啊各位同居前突破质量啊就一些一些多一呢那定这个要的是那就是呢那三个的千百元的要的是啊的三个不让给他说为呢不让的人中给别他说三个皇帝大吉千百一些了的肯定是用的要的是呢大概的可能皇帝提出忙不去当起是吧提出忙不去当起用啥去重叠不起来嘛人中的样子可是
나라주 조미리아 대범해 봐서 말해. 나도 조미 빈지 대범해 봐. 대범해 봐서 조미리 조미의 조신리아 대범해 봐. 조신리아 냠용 냠용 빈지 대먹어 봐라. 조신이 냠용 대먹. 정중 개요지 말해. 간단 조외지 도마시 균. 아니 렌장 도마시 균. 아니 에 고랑 조외지 뒤지 칸다. 디 냠승용아. 대단한 담배 튜브에 토하는 고랑이야. 캠베이 시기 다 공부지 예비입니다. 이 뉴스 안에 다 대리 캠버스요. 所以在这里呢，我们谈到了佛陀的大智慧，也可以说他的一种骗知。 那对于佛陀这样一种骗知一切的智慧，如果我们能够理解相信，这当然是很好。但如果我们无法接受，也不用刻意的使我们去一定要相信，原因是什么？重点是我们要知道佛陀骗知，他最主要的意思是佛陀清楚的知道众生都想要得到快乐、离开痛苦，同时呢，佛陀也正确的知道、清楚知道说快乐的因跟果是什么，并且呢，给予我们指引我们一条真正能得到快乐、离开痛苦的一个方法。所以这个智慧就是佛陀所具备，也就是他知道众生的需要而给予众生大的利益。那么佛陀这样子的这种大智慧或者这种骗知的功德，它是怎么样产生的呢？这里佛陀解释到说。 这样的一种骗知的智慧，它并不是天生就具备了，并不是自身的，它可以说是佛陀他花了非常长的时间，他去经验、去感受，在所有世界上各道当中，所有众生他都去经验他们的感受，花了这些时间，因此他能够清楚地了解说众生的需求，而得到了开发出这样子的一种骗知的智慧。 三个，那么几项不赢吧，两把项不赢吧，什么的 ，big brand， 哎呀，OK，嗯，大概的呢 ，big brand 呢 ，brand 呢，大项目，大概的两把项目。 Siapa zaman ini? Yang aku yang mana zaman ni? Tiga ni aku, ah, okay. Tadi tu kita semua zaman zintu ya, kalah kau, betul tak? Tiga zaman sih pinggir awak mana sih tadi? Tiga zaman sih pinggir awak mana sih? Yang aku mana sih yang cuma dia ni? Aku zaman zaman ni, bebek kita bela, labrador tu yang jual, yang mana yang bebek labrador tu? 他个是白白老的是忙不济，那搞这个，听啥，就多就搞出来，菜里里啊，多拿手吃不用的，嗯，多拿也不用的，菜里多拿菜里的，其他，农村的菜里边开发的是，开发什么嘞？菜里农村的菜里开发的是最南边的最多拿钱的，用过了吧？ 哎呀，我这菜里边的是汤包，我做的可能做出来，看对了几年看呢，养怕，去他那里养的，去小区里头送出来就用个，那干点干的没呢？可是上面那可是要的什么？三个是啊的，菜里边那些，菜里边开不起，两把钱不，那么就钱不，停止用两把钱嘛都。 那现在可能三个，那么就他说三个天天发表，他说他的先头句吧，我那就他俩啊就，你也不吃过呀，他俩啊就点过呀，他俩啊比如说心大个，我就怕三个人讲出来什么的，他不就知道不？真正一个知道不？哎，其他个对过多呀嘛，就当过了，别个，就。 他说：“原点钱不来是不给下下来就嘛多，天天念不都去，叔叔那边，他说：‘哎，人也不当，家住也的，心也。’这里面就啥呢？俺三个啥的，两把钱不值的，三把钱不值的，是个。”
但是呢，在这里谈到说佛陀他具备了这样的遍知的智慧，那光是仅仅就是具备这样的智慧，他就能够成为我们的皈依处吗？这还是不够的，因为光是只有这样子的智慧，它还不够的。那就像是西方来讲呢，那会形容说，光是有聪明才智或者这种叫大脑袋，就是很有学问的人呢，这是不够的。那法王说，他也在印度参观了一些藏族的学校的时候，发觉现在很多的年轻学生们都对这个西方的科学非常有兴趣。那但是他们跟西方的一些科学家不太一样，西方的科学家现在慢慢的对反而开始来找寻佛法，来找寻一些答案。但是法王发觉这些年轻的学生呢，他们觉得科学好，但反而觉得佛法越离越远。他们会觉得呢，佛陀只是一个很聪明的人，他是一个科学家一样，他很有知识，很有学问。他们会觉得，他们不会觉得说佛呢跟他们是很亲近的、很和善的，或者说跟他们的心有任何的联系，他们不会有这种感觉。他们觉得说佛呢只是一个很聪明的、很有学问的人而已。阿祖，别个人家上给的人家不用对吧？这边不用对啊？早晚花土地有的是吗？早晚有吧，上给的啊，早晚有吧，这边远点有吧。唱不落了呀，看他心情急了在哇，提心都心情淡起来呀，提得有个他看他里面面在哇有点吧，这位远点就有点吧，提心要嘛，是吧？提求要的是提心要嘛的什么？提求要的是，等你女啥呢？钱不要吧，怎么行呗？罗南无全部两百全部一百看啥子一百怎么写我就叫外面和贴住的还有什么我就在外面呢我就偏通的三百面在外面呢我南无全部一百你全部一百我就给偏通嘛对吧我就偏通的你给我说南无全部一百浪多的内血通给一百更新了我就在外面我拿出来他几度偏别三百元偏对过了听这句呢心里我就得了呀电不赢呢我就了开边用我就了呀可是他提了电呢我就开边用我那场的不给他拉到了不是我们那场的给吃这么一把那我开边用过的是那女生呢这位家不内家不是越位军在做的我让住了呀在我也的心情这个在我祈祷心情没绿吧他们讲天这边他这边好了可能给他这样可是被给养你养都讲起是吧这边落的是不是他们这密别管的养你养都讲起我的天这边这边落去恐怖的当起天这边这边落约的吧我的地开始去教养的是然而呢在这里我们说佛陀不仅仅是只有这个具备大的智慧而已那事实上佛陀跟我们也是非常的亲近跟我们的心呢是能够联系在一起的为什么佛陀跟我们的心能够联系在一起就是因为佛陀他还具备了大的悲心具备这样子大的慈悲心而这种大的慈悲心它无论是对一个众生也好甚至无量的众生是一种平等广大无私没有任何分别的这种广大的悲心但就像之前提到这些年轻的学生们他们由于没有认识到这一点的时候会觉得佛陀是跟他们很疏远的他只是一个很有学问的人而已但事实上透过这一点我们就知道同时光是只有学问只有智慧能否成为我们的皈依处呢它也是不一定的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这样一个人只有学问他没有悲心的话他跟我们是无法联系上对我们也不会有任何的帮助的所以我们说佛陀呢他是具备了两个功德第一个他具备了能够清楚知道取舍的这种大的智慧同时呢也具备了利益众生的大悲心所以当我们依靠这样子具备两种功德佛陀的时候呢这样子的依靠它对我们才会真正产生利益产生帮助而不仅仅只是文字上的这些学问而已了
所以在这里同时其实最主要他能否佛陀能否成为我们的皈依处最主要的一点就是因为他有大的悲心对一切众生的平等的大的悲心也因此呢像这种大的悲心我们也可以多练习也就是多来观赏所有的众生慢慢开发我们这种大悲心你对上一生点点点迷路阿姐딱迷路阿姐我就是你要查的你懂阿姐我就是你要迷路你懂阿姐我就是你要查的要来的以那样疼痛以内上去准备的这位女巴士人的这位土地的疼痛一年啊就错了这个多那么可是忽然给他这位米线的这位上班啊可是心间的啊就心间的这位上班跟这些有的疼痛一年啊就错了这里女上呢这路剧暂时没吧啊就得错吧他的一年胸部都是有点明白这里印度上呢上去呢他的印度错了的本来你的路剧现在要不要的历经要了历经上去准备的差多钱啊上去准备的差多钱的历经都不行的第一个就是历经给上去准备的呀这些钱印度钱我都上去天找不起说过多少呢你们这个啥没他没卡里面先卡里家等到卡里切的设备没先他没设备没设备上我们就没说去后面的没说去我没想没想没想那你上给的那破坏的设备上给过来我就上给你那你切的卡里老师呢我也三年拿了两黑金的那你空给谁不然让谁抓钱子苦你里啊还是我打进谁抓钱子的捏捏的绿烈金还是绿烈金生这么多烈金也抓了也是这样子就这个拆弹给什么造你的没死这个是你写别给谁的电报也没呢那烈金他的你都好吧你来找我就是意思所有就算了烈金你来找我也没他妈他저지능에대해서뒤준준도이해서이내뒤내가삼바준준주지말해서지당참인지사들자요만참인지자요만참인지자매인두사네다다랑기비자다니엘민다시창원으로참든인지뉴바디켜도가에서는심지어탐지않은참든인지기가르쳐해자와다참든인지기越的越的了我的你这那么的三边越的边就算了经历经历啊不给做推啊记得你这那么用的早也行今天就算了我的天这位他看到三个黄个你那边早啊越的吧的我有什么都对啊是吧这里用的其实他这个路这里啊那边那多少天这里啊啊，就上一修月饼呢，点点，啊，就搞出来，忙不起来呀，得用我的手多干啥，天这边光，他走啊，我们是见不着的，牛头，但一年，这这点米呢呀，他老年冬啊就是吃米呢，疼痛一样，一年光，搞出来，这位女吧，俺这里这位三百，偏到边三百的，疼痛一年，没事，没年不得啊。那印度上呢，这开什么差别？在这里，我们说佛陀他的大悲的力量呢是非常广大的。虽然说佛陀在2500年前他实现了涅槃，但是我们到现在，佛陀的这种大慈悲的这种力量，我们现在也都还是感受得到。我们真的能感受到佛陀他利益众生的这种善心，这种大的悲心，我们现在都深切感受得到。它不只是一个过去的历史，或者只是一个故事而已。那这里呢，法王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这是佛陀当年在世的时候呢，有一个叫提婆达多，也就是总是想找佛陀麻烦，总是嫉妒佛陀，要跟佛陀比较的一个人，叫提婆达多。
那有一天呢，这个提婆达多他吃了一个药，方士他也不知道他到底吃了什么样的药，总之他吃了药之后呢，他无法消化，结果就生病了。那后来佛陀他听到了这件事情，哦，提婆达多他生病了。那这个时候呢，就有弟子来问他他的感觉，这时候法王就这个佛陀呢，他就说了，在我的心目中，提婆达多跟他的孩提婆达多跟佛陀的孩子就是罗侯罗呢，他们两个在我的心中都是一样的，没有任何亲疏之分。那佛陀接着说，如果我的这种心呢是真实的话呢，提婆达多他的病当下现在就会好。结果佛陀这样一说完，马上提婆达多的病就好了。那从某方面来讲，这个故事它好像是一种神通的一个故事，但法王觉得这个故事开始出来告诉我们佛陀他的慈悲心的力量跟慈悲心的这种功德。由于这个慈悲心呢，它是遍满一切的，无论是亲人也好，疏离我们的人也好，远的人近的人，慈悲心都是遍满的。为什么说它是遍满？因为所有众生都具有慈悲心的种子，因此自然所有的众生都能够产生联系的。所以就像我们现在在这个佛陀的身体菩提迦叶，法王相信说，如果现在佛陀还在世，绝对我们在座每个人都能够直接的感受到佛陀他的这种大的慈悲心的。同时，但虽然就算2500年前佛陀他已经圆寂了，但我们现在还是能够感受到当时佛陀的这种慈心跟悲愿的。当然，你给谁都是做好事，但因为呢，他第几年前，他就给了说说你怕就去开始，你这边有安全哪里啊？除了你，你看除了你给大家听。除了你原来你连不都行。在这里房说时间也到了，房就讲到这儿，但是呢为了能够跟真的跟大家有这个接触跟联系呢，所以也这里可以欢迎大家提出两个问题，房愿意跟大家供养这个答案，分享答案给大家。你也可以学问那些这次你觉得差不多行，你也可以去留意吧。다들이제지당기지당아주가주에비게샘기비추나비나지치로리아너뭐지옛날때맨날때다간다상인당그도당안되지그이도미오사드상공로망부지아주샘기샘기군다我主要打扮下来啊，端庄是不是啊？什么端庄是不是啊？什么精当？什么精当了？还讲哪里的东西？你说吧。他那印度山那边呢？米吉里亚，他第三名都。但因为呢，本来米吉里亚本来，他对啊，哪名都跟什么呢？本来米吉里亚，他说的，本来，吉当给，让别下来的名字，他很少人呢，他，他别的你们都，米吉里亚本来就米卡萨罗吉里亚是吧？可能再不团结的年纪，可能再不有什么了，听这个团结的姐姐。在为呢，俺那个样就多是，在为吃汤圆了。都不团结起来，我可是我都不支援什么就团结起来，为呢？俺的也是就可是，都不了就为说汤圆。但因为呢的，这当团结阶段个落地七八点是重要的事，团结个论和是都当压三七八点是重要的事。因为呢呀，别呢，忽然。团结的你得把这个要的，团结的你得把这个要的。你看我呢，常年给他说的，错话了我呢过，是吧？读不读是啊，就比如说不得了过，偏呢去俺做呢去这样，是吧？说不得的，团结的俺做把这个要的呢，说不得的偏呢去这样了，说不得的偏呢去这样子的呢，心呢，哎呢，说是团结的他，团结落地的，
피서 더디 니버 라르텐 신의 소스 생고 나는 다디 어 다디 돈이 없지도 소소 진로 여름하다 되니야 라기 섭더디 소스 쓰여져 와 디서더디 리도가 소소 섭더디 피 소스 쓰여져 아니 신의 파 파다셔 소스 와 도스 파친제 아니 미디 고 돈이 없도가 소소 진지 봐 진지 미비 소지 하나 쳐요 等于你就算打那些阿祖像你一下的这当给退年的所有乱了呀等于用过要的一那要做一个像你这个对你不能就是的特别那就路不如的米叫不如的特别那那个叫不要给你娘不能就是可以阿祖去修钱不去给你不修钱不是这样的阿祖是吧等于你就算这样阿祖年年大过阿祖开始没事 在这里呢，这个问题是问到在第一天，法王有开示到有关这个练习修持慈悲心的一个方法，但对于这一点呢，有一些不了解，所以请求再给予开示。那法王这里回答是说，就像在那天也有提到，那这种感受它是很难表达的，它可以说从心的，从我们自心的角度来说，我们的心。 总是在产生很多的幻象，有很多的妄念，产生很多的幻象。那无论是不是真的有那么一个外在物体存在，但我们的心很自然会投射出很多的景象。那比如说我们会有各种善恶的，或者这种各种的感受，各种的妄念会升起。但重点都在于我们心的一种执着的力量，而产生各种的景象。所以，反而举个例子来讲。 比如说，一个人呢，他心中他想要看到漂亮的东西的时候，他似乎就很容易看到的是漂亮的东西；但他如果说心中是有这种丑恶，不想看到漂亮的时候，他看到的就是这种丑恶的感觉。所以可以说，这一切呢，都是我们的心意或者我们的心的一种差别而产生的。 就像是这个例子来讲，所以我们在修持慈悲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就像之前谈到法王说，力量是从那边给予我们的，这是什么意思呢？首先，第一个，我们自己有一个很强烈的欲求的心，就是这种慈悲的欲求的这种心，它存在。同时呢，但是光是有这个的力量，它还是不够。还当我们比如说遇到见到了苦难的众生、贫困的人的时候。 他们见到他们的那个当下，他们会给予我们一种很强大的力量。所以力量是由于他们见到了这些苦难的景象，而让这种力量给予了我们。所以法王说，第一个，我们有这种意求的心，练习慈悲的这种心，这个是我们给出去。但是呢，真正给予我们最强大的力量是由他们，就是看到这些苦的人、贫困的人的时候，他们。 给予我们一种很强大的慈悲的力量，是这种感觉。Mr. Buddha，但Mr. Buddha的，大弟听得懂啊？Mr. 在数大点了就，西藏的科学，西藏的科学去，啊，这边个啊，全球中心，我主要的。 근데 인두산에 주디산에 지단기 근데 저 창조 이제 배신세 누다디 예 상계의 예보여 되봐 답하지 미세 딱가서 전주 중심 도와 전등에 근데 도래야 소와 미세스 가서 예 드레 제정에 소와 미세 삼스케 담아니 디도래야 예 제자 那朝鲜的人要求也不，但因那样，可是说，我这可是说，行动的三界各类远远看是吧？别个朝鲜军心的三界各类远远看是吧？三界各类啊，甚至。
로 하수에 산지거를 위해 매던 게 하모고 디다 인민이야 지당기 광 딜리아 즉 산계발에 신동 광랑 돈음 딜리아 비 사지 딜리아 산계발에 슬라 윈두사 그리고 산계발에 사군 지시디 엥아주 아주에 이 가주에 다지 셈리아 초아데 신동 광랑 돈에 미세에 다 가주에 디가르 유메 하고야 말 미세 신동 코란토니 지 아주 초아롱의 뉴스 게임에서 인베네 니 총도 상게바레 슬라위디 라윈디사네 안다간다 디지 쿠류 나니엔 되고 세무나로 자치무 차냐 지와 신동의 데서부터 쿠류 나니엔 디 자치무 차대야 지다 안데레 영원의 전에 상게 다가주에 진기라고 세네다도 상게비 코란트 산지 세네다도 샤우자스 세네 까마 투서로 데인 주자네 안다디 소스 세우나로리 안디 미제 미다로 지원데스 도와 단 드시디 마도지 따디 신동디 디걸 예메 테스므레라 때문에 미세 신동 디소도 망부샤요 제자 신동 코란토네 미세 나라토네 소스게 기뉴스키메 나이네야 디 대주 체인 주사 고 차상할로 디 낭년 차상할로 자시부 차대야 지다 디 주네 아니 가셔에 변아 지 주신기 얘가 도스케 도와 도스 유디 산에 소스 디월 네바 데디 주산 상기 투지 집시 거래 초대 인서 사람지 너와 딘디게 비게 초하러지 요한데게 섭시다 딘 대주 토하네 예 소화되게 해버리면 미세신 태그 신동 권한 토하네 단디 상기 걸린데 요아래 니칠 요아래 니 자아래 산 근데 미세 소화시키 뉴스 미스터 부다스 뭐야 미스터 부다스 코인 데서 트라이스 투 다버스 코인 刚刚这个问题问到说这个佛陀先生呢他现在已经不在了但是像我们能够最接近看到的呢就是这一棵菩提树那么呢对于法王对于看到这棵菩提树会不会觉得他就是佛呢这种的感觉那法王说呢首先他一听到说这个佛陀先生的时候就感觉好像是佛陀是穿着西穿西装打领带的一个人这种感觉 但无论如何，法王提到说呢，那首先对于这棵菩提树，菩提树它本身来讲，到底是不是佛陀当时的那棵菩提树，也就是当时的那个菩提树，现在还存不存在，是不是这一棵，这个我们都还不知道。但是呢，从整个这个地方它的历史跟对它的解释来说，由于佛陀是在这个地方成佛的，那由于是佛陀在这里成佛，那。 他对这里有过这种加持甚至佛陀亲身踏在这片土地上加持过这每一个地方所以法王说他对这棵树也好或对这个周围的一切他都是会都非常的尊重但是对于那棵树本身法王并不觉得说他就是佛而是因为透过这个圣地的一种加持佛陀的故事跟历史让他觉得这个地方非常的殊胜就例如他说当他在这个菩提树下禅修的时候呢看到这个 菩提树的树枝遍满的这样伸出来盖在大家的头上盖在房的上面的时候这种感觉就好像佛陀他的大悲呢给予我们一种清凉的感觉